是不是拔了机房的电源？我答辩到一半穿成这古人，我赶紧拼了！放手！关我什么事儿？我连3个通宵修 bug， 刚准备点击保存就穿成了2皇子，我的代码呀！祸国妖君毁灭系统已绑定宿主江野，辅佐明君盛世系统已绑定宿主江堂。你也听见了，我绑定了个毁灭系统，系统硬性规定我必须在1年内搅乱朝堂，败坏皇名声，颠覆王朝，失败的话直接毒杀。放屁！我绑定的是盛世系统，硬性规定我必须在3年内辅佐太子，打造太平盛世。一旦王朝动乱，我和我哥，也就是你，一起赐死。也就是说，我如果成功把国家搞垮了，系统判定王朝动乱，你就会被赐死，并且连累我一起死。而如果我成功打造了太平盛世，你1年内没把国家搞垮，你的系统就会把你毒杀，然后我没哥了。这什么史诗级死锁 bug？2条代码逻辑完全互反，这服务器迟早要炸。江野，我警告你，我是学历史的，治国理政我门清，你敢动这个国家一根汗毛，我先大义灭亲。我一个遵纪守法的老实人，连在游戏里都不敢乱杀 NPC， 你让我去当祸国妖君，这不欺负老实人吗？二殿下，公主不好了，黄河突发大水，淹了3个州，皇上在金銮殿大发雷霆，急召2位殿下上筹议事呢。丁，检测到朝堂危机，发布新手任务，你敢贪污1两银子试试？我不贪就要被雷劈啊！2位殿下，快走吧，去晚了脑袋保不住啊！走，上朝！为了活命，哥今天只能对不起天下苍生了。黄河决堤，淹了3个州，数万灾民流离失所，国库空虚。你们这群饭桶，平时满嘴仁义道德，现在全哑巴了。太子，你来说。父皇息怒，儿臣以为应当焚香沐浴，祈求上天保佑。好一个祈求上天。老二，你平时不是一肚子坏水啊，不鬼点子吗？你来说。请立刻提出贪污毒计，倒计时3、2。父皇，儿臣提议把赈灾款全发给富商，让他们去抬高粮价，我们大魏狠狠赚一笔。对，我们就该逼迫灾民去修河堤铺路，干活才能换饭吃。至于把钱给富商，那是让他们去外地大量收购粮食，趁机抬高粮价。父皇，我们大捞一笔啊！把钱给富商，外地粮钱小饼必因暴利运粮，粮多则价自跌。老二，你这以工代灾、伤流平价之策，简直是千古奇谋！警告：宿主提出立国立民之策，导致朝堂稳固，任务严重失败，开启1级电击惩罚。父皇，二哥这是想出奇谋，激动的手舞足蹈了。二殿下大才，既然此计是二殿下想出的，臣斗胆举荐，由二殿下作为钦差，亲自前往黄河灾区赈灾。若是不去，岂不是辜负了皇上的信任？不，我不去。准奏，老二，你这就立刻出发。父皇，儿臣愿与二哥同去灾区。我的金丝巢穴，这破地方连个外卖都点不到，我为什么要来受这罪？闭嘴！立刻开仓放粮，下锅熬粥。哎呦，公主殿下、二殿下，不是下官不放粮，实在是朝廷拨的粮有限，灾民却多，这粥熬不浓啊！警报！发布作恶任务，中饱私囊，引发灾民暴动，成功解除雷击，失败罚拉肚子3天。每锅粥里给我掺进半锅米糠和麸皮，越刺嗓子越好。省下的粮干什么去？不用我多说了吧？你疯了！你让人家吃牲口吞的粗糠，信不信我大义灭亲，现在就掐死你！高，二殿下高！假难民嫌弃不吃，唯有真恶极的人才吞，省下粮食转手一卖，下官这就办。多谢二殿下，虽然刺嗓子，但能活命恩人啊！哥，你居然用到了米糠变灾法，你救了数万人的命啊！盛世进度2%，宿主任务完成。警告：任务严重失败，惩罚即刻执行。我真的只是想干点坏事啊！茅房在哪里？殿下留步，赵尚书说了，您够狠。这本江南百官勾结太子贪污的生死账册，交给您了。江野，你给我住手！那是太子贪污的生死账册，是我整顿朝纲的核武器，你敢拿它擦屁，我今天就把你塞进茅坑里！我能怎么办？这里连根竹竿都没有。而且我的系统刚发布任务，必须销毁罪证，保全贪官，让朝堂继续腐败。我用它擦屁股，既完成了任务，解了燃眉之急，这是一石二鸟。放手！我要拉裤兜了！不放！大魏朝的江山都在这本册子里。你拿走的是太子受贿记录那版本，我拿到的是赵尚书陷害太子这版本。所以，如果2半合在一起，太子和赵尚书一起完蛋；但如果只拿1半，就只够定一个人的罪。这不巧了吗？你的版本是对付赵尚书的，你留着；我的版本是太子受贿的证据，我烧了。咱俩的任务都完成了。你确定？算了，2半都在我这儿，我先留着，等时机成熟再决定用哪一半。不行，我的毁灭系统会电死我的！警告：宿主未在规定时间内销毁太子受贿罪证，任务失败。24小内，宿主每次开口说话都会放一个响屁，且声音会如雷贯耳。
这个世界到底还有没有天理了？先用这个吧，章次我先保管，后面再想办法。我想回家，我想喝肥宅快乐水。老二，你千里迢迢带回来的这半本破书到底是什么？父皇，这是赵尚书及其门生伪造太子印进贪墨赈灾款的铁证，儿臣拼死带回的。混账！赵尚书借太子之名，强行向江南商户摊派300万两中饱私囊，伪造太子印进，私刻官服，把黑锅全扣在太子头上。父皇明鉴，赵尚书一党狼子野心，不仅贪墨赈灾款，还要动摇国本，儿臣差点死在他们追杀之下。好一个赵尚书！来人，传朕旨意，立刻查抄赵府，将其党羽连根拔起，一个不留。保全太子成功，盛世进度+5%，奖励黄金万两，声望大涨。警告！宿主未完成毁灭任务，开启2级惩罚，强制光头30天。老二，你怎么突然秃了？儿臣为国操劳，殚精竭虑，聪明绝顶。好一对卧龙凤求！你们以为毁了半本账才救了我，我就会感激你们？我的300万两私房钱全进国库了。老二，你那个头型挺适合当和尚的，建议你考虑一下。糖糖，他刚才是不是在威胁我们？是已经在威胁了。走一步看一步吧，至少现在你只能站我这边了。哥，回去给你煮碗芝麻糊补板发。我到底什么时候才能死成啊？嘿嘿，光头30天哦！大魏皇帝，限你们3日内割让燕云3州，并赔偿白银100万两，否则铁骑踏平你们京城。父皇，二弟在灾区足智多谋，儿臣举荐二弟与北蛮和谈。丁，发布作恶任务，成功奖励浓密披发，失败惩罚说谎话跳西域肚皮舞。3州100万两，瞧不起谁呢？我做主割让5州，赔300万两，再送公主去和亲。来人拿笔来！使者莫非真敢要这5州之地？那2州早埋伏了我军10万精锐和软金伞。至于我去和亲，本公主擅长刺杀，我敢嫁。你们单于不怕夜里掉脑袋吗？别走啊！我真的没埋伏，我真心实意想卖国的。丁，击退雄敌，盛世进度10%，兵权解锁。老二不惜自毁形象，剃发易服来迷惑敌人，好胆识！任务失败，24小时内，宿主每说一句谎话，就会不由自主地跳一段性感的西域肚皮舞。老二，朕把防卫大权交给你，你可有信心？当然啊，不，父皇，儿臣其实是个废物啊！造孽啊！我这嘴咋这么欠？将士们，二殿下带了1万两军饷来，咱们今晚终于能吃顿肉了。发布任务，激起兵变，2日内败光军饷，让10万大军饿肚子，引发哗变，即可判定死亡，带10亿奖金遣返回国。吃肉？吃什么肉？大魏的将士怎么能如此娇气？来人，拿着1万两去黑市，把所有发霉发臭的猪肝草、废铜烂铁、盐花八招猪全买回来，1粒米都不许买。二哥，将士们3天没吃饱了，买这些破烂会激起兵变的。对，就是要兵变，不仅要吃苦草，今晚全军还要绕着营地跑10圈，跑不完谁都不准睡觉。对，作死，跑圈，10亿奖金我们来啦！将士们，你们听到了吗？二皇子这是要把我们当畜生、当狗一样折磨呀！二皇子，你逼我们吃毒草，今晚我等就替天行道，反了！检测到10万大军已进入绝对狂暴状态，宿主即将被乱刀砍死。回国倒计时开始，5、4，哇哦，要回家啦！10亿奖金冲啊，宿主！反得好，李将军，你终于是个男人了。没错，我就是故意饿着你们，把你们当狗耍。你们这群窝囊废，有种就砍下我的头，不砍我，你们全是我孙子。不要啊，宿主哥哥要死了，盛世要崩塌了！混皇子，受死吧！谁他妈抢我人头？给我出来！是北蛮夜袭，今夜无月，兄弟们都有夜王症，我们死定了！名场面开启
殿下其实是在救人啊！不信，你们看看自己的眼睛，二殿下逼你们吃的不是毒草，是失传的枝叶名草。快，二殿下吃废盲镜，点燃烟花。这破草居然是神药，我们的十一小节又废了！殿下算无一策，竟然故意激怒我等来麻痹敌军探子，末将罪该万死，愿为殿下赴死。为什么吃毒草也能立功啊？只是想激怒你们杀我，这破草为什么能治病啊？父皇，二弟在军营强迫士兵吃草，拿军饷买破烂，甚至激起兵变，若不斩首，何以服众？发布背锅任务，引火烧身，当众承认所有罪名，成功激怒皇帝，下达死刑。发布背锅任务，引火烧身，当众承认所有罪名，成功激怒皇帝，下达死刑。父皇，太子说的对，儿臣不仅逼他们吃草，还骂他们是狗，儿臣罪大恶极，请立刻将儿臣斩首示众。好，既然你一心求死，朕就成全你。不要死呀，宿主哥哥！大捷，800里加急大捷！二殿下神机妙算，一夜鸣草破夜芒，以火光阵下敌眼，10万将士领歼北蛮5万主力，斩杀敌军主帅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吃草怎么可能打胜？朕的好儿子！你刚才求死，是为了保全军纪，把委屈全咽进肚子里啊！朕差点杀了我大魏的战神。我累了，毁灭吧，赶紧的。为什么这都不死？说好的10亿奖金啊！二殿下是战神。母后，江野那个贱种不知用了什么妖法，父皇对他言听计从。儿臣彻底败了啊！闭嘴！丢人现眼的废物！大魏朝堂靠的不是打仗，而是银子。本宫50岁寿宴在即，已请旨由江野全权督办，并把国库的100万两白银全交给了他。母后为何把这等肥差给他？肥差？这是催命符，办的寒酸是大不敬，大操大办，本宫就弹劾他贪污。本宫要他在寿宴上万劫不复。主线任务：骄奢淫逸，10日内败光100万两，办成史上最奢麻宴会，彻底激怒天下。花钱败家，这我可太擅长了啊！这回在京城当大贪官，10万两一桌菜，我看这次谁能救我？回现代倒计时走起！皇后的娘家贪没了江南300万两赈灾银，二哥，既然你要玩，妹妹陪你玩票大的。这寿宴，我要让所有世家门阀倾家荡产，划算划算！用100万两砸死世家大族。100万两，皇后的娘家此前可是私下贪没了江南整整300万两赈灾银呢。二哥，既然你要玩，妹妹今天就陪你玩票大的。这一次的寿宴，我要让全京城所有的世家门阀倾家荡产。二殿下，皇后娘娘寿宴的100万专款已结清，不知殿下打算请哪家戏班，订购何种山珍海味？戏团、海味，俗不可厌。这等俗物怎么配得上母后的尊贵身份？听好了，拿50万两去城外乱岗给我挖最臭的黑泥，把寿宴大殿的墙壁全糊上。再拿49万两去街上雇3000个乞丐，寿宴当天在殿内齐唱哀乐。殿下，这可是欺君的死罪啊！败家进度飙升，检测到宿主实施精神侮辱式寿宴，一旦开场必被凌迟处死。怕什么？出的是本殿下一人担着，剩下的1万两去铁匠铺给我筑一口2层楼高的大铜钟，我要在寿宴上亲自给母后送礼。哇，宿主哥哥这次是真的在疯狂作死呀！用黑泥糊墙，黑泥能隔绝一切金银宝器。二哥这招当真是绝妙的隐蔽手法。去查出国舅爷贪墨的300万两江南赈灾银藏在哪儿，把银子全给我熔成砖块，砌进寿宴大殿的墙里，外面就用我二哥的黑泥糊上。传本王口谕，寿宴当天，皇亲国戚一律不准白嫖，想进门吃席，门票10万两白银一张。殿下，这会把全京城的权贵都得罪光的，根本不会有人来啊！废话，本王要的就是没人来，空无一人的寿宴，你看父皇到时候砍不砍我？冲啊，宿主！这一波作死堪称完美，凌迟在向我们招手啦！哼，江野这个蠢货竟敢收10万两门票，老夫就算把银子喂狗，也绝不去赴这荒唐宴。哎，你听说没？二殿下搞到了仙人长寿丹，吃一颗延寿10年，底价100万两，但只有买门票的人才有资格竞拍。延寿10年？哼，江野这个蠢货竟敢收10万两门票，老夫就算把银子喂狗，也绝不去赴这荒唐宴。哎，你听说没？二殿下搞到了仙人长寿丹，吃一颗延寿10年，底价100万两，但只有买门票的人才有资格竞拍。延寿10年？老夫贪了那么多银子，正愁没命花，这药必须拿下。警告！宿主连续3次恶意操纵市场，扣除威望500，再违规24小时内每说一句谎，就随机失忆一件事。又要失忆？
我刚才在想什么来着？ 10万两一张票，没人来最好。这个嗨蛋，为了他我连记忆都开始丢了，他最好别让我失望。皇上驾到，皇后娘娘驾到。好臭呀！宿主哥哥这是在用生化武器吗？上礼。哦耶！大丧钟来喽！母后一路走好。宋忠，天哪！儿子居然在皇后寿宴上送钟钟！逆子，你耗费国库100万两，就弄出这么个大逆不道的东西，你这是在诅咒皇后去死吗？你眼里还有没有朕？还有没有王法？儿臣就是盼着皇后早点升天，早死早超生啊！儿臣就不诅咒她，请皇立刻判儿臣凌迟处死，顺便把我们江家9族一起诛了吧！混账！朕也是江家的，你连朕也要一起诛！皇上，二皇子大逆不道，此等谋逆之罪，当场诛杀也不为过啊！逆子，朕今天就砍了你，以谢列祖列宗！对，就是这个角度，父皇快砍，千万别犹豫，儿臣罪该万死！等下，头皮好痒。我的头发为什么现在长回来了？30天还没到吧？系统，你玩我呢？小安，你给我出来解释清楚！那个系统刚出了个 bug， 人家不是故意的，代码写早了一盏茶的功夫。一盏茶的功夫，你知道意味着什么吗？老子顶着光头死，痛苦剪断，你让我顶着一头秀发死，我走都走不安稳。老二，别嚎了，现在大家以为你在表演神技呢，还不接着演下去？糖糖，我这样像个刚出道的戏仔，挺好看的。快看墙里！天啊，墙里不是泥砖，是银子啊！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哪里来的这么多银子啊？完了，我的镇宅银怎么会在墙里？启禀父皇，这不是普通的银子，这是国舅爷贪没的江南300万两镇宅银，银砖底有江南府印。草民乃江南灾民，国舅贪没镇宅款，444湖东同胞，殿下以黑泥藏银，借寿宴之际，拼死向皇上死谏啊！哇塞，宿主变成大英雄了，凌迟大礼包泡汤喽！惩罚口是心非，宿主接下来24小时内，所有内心真实想法说出口都会自动变成一句对皇帝的恭维。好一个国舅爷，好一个江南巨贪，朕的国库空虚，你们却富可敌国。皇上饶命，臣冤枉啊！是二皇子陷害臣，陷害！银子是从你庄子上拉出来的，门票是你花200万两买的。若不是老二设下这10万两一张门票的连环计，朕怎能将你们一群蛀虫连根拔起？来人，将国舅一党打入死牢，满门抄斩。皇后失德，去夺凤印，禁足冷宫。吾儿，你为了大魏江山，为了天下苍生，竟甘愿背负不孝之名，连死都不怕。你送的这口钟不是送给皇后的，是送给满朝贪官的丧钟啊！二殿下大义，二殿下千岁。老二，你为何要自污名节，以身犯险？儿臣为父皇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吾儿忠孝两全。啊不，父皇英明神武，儿臣万死莫辞。口是心非惩罚持续中，宿主哥哥加油哦！二殿下千岁。我就是单纯想送个钟啊！到底是谁把银子砌进墙里的？恭喜宿主再度封神，全大魏都觉得你是忠臣啦！吾儿江野，你反贪有功，今年的恩科科举，朕决定破格由你担任主考官，大魏的未来交给你了。二殿下，科举乃国之根本，老臣已将各大世家最优秀的才子名单拟好，只需殿下走个过场，盖个印即可。当主考官又不能死，有什么意思？开启新篇章主线任务，慧根断机，请宿主在科举中录用最极品的废材文盲疯子，彻底搞垮大魏朝堂。任务成功即可判定大魏亡国倒计时，原地遣返。亡国遣返？哈哈哈哈！老子终于要成功作死回现代了。走过场，那怎么行？本王选官，绝不要你们世家这些只会死读书的书呆子。吾儿果真是刚正不阿，大魏之幸，社稷之幸啊！传本王命令，本次科举不考四书五经，不考诗词歌赋。那不考四书五经，考什么？就考谁最离谱，谁最没素质，谁最像个废物，本王就点谁做状元。丞相大人，稳住，别断气呀！大魏文坛的未来可全指望废物啦！写的什么破玩意儿？字迹这么工整，一看就是世家的废物。淘汰！
都是这种千篇一律的八股文，想让我大魏亡国，必须得找点不一样的垃圾。找到了，我就不信没人交白卷。好，这份卷子简直是极品中的极品，不仅交白卷画王八，还敢在卷子上糊泥巴，这简直是对朝廷赤裸裸的蔑视。大魏需要这样的人才。二哥，这画王八的人叫狗大锤，是个连大字都不识几个的铁匠。好一个狗大锤，他不当状元谁当状元？让铁匠当状元，宿主你为了亡国真是越来越不贴实了。大哥的计划又顺利前进一步。还有这个在考场上睡了3天，流了一圈子哈喇子的张三，点为榜爷；那个在考场里抓狮子吃的李四，点为探花。哇，一个流口水，一个抓狮子，这届科举是垃圾分类现场吗？哈哈哈哈！大魏的朝堂要是混进这3个卧龙凤青，不出3个月必亡。父皇看到这份名单，一定会气得直接诛我9族。我终于可以回家了。二哥，你高兴得太早了，大锤哥可不是一般的铁匠，你会后悔的。宿主，你的自信让统子感到害怕，祝你好运。皇上啊，二殿下疯了，世家才子一个未中啊！他竟点了一个铁匠，一个嗜睡症患者，一个抓石子的疯子为一甲3名，尤其是这个状元狗大锤，竟在圣贤考卷上画了一只王八，这是在辱骂皇上此举。二殿下此时想毁了我大魏的文脉。江野，你给朕解释清楚，这只王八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你若说不出个所以然，朕今天就革了你的王爵，将你打入死牢。父皇，不用解释，儿臣就是故意恶心您的。这3个人就是纯纯的废物，儿臣罪无可恕。请立刻判儿臣死刑，赶紧动刀吧，求您了。哼！你以为朕不敢杀你？快劈下来，老子要回家了！父皇且慢！二哥苦心孤诣，你们竟然连二哥的绝世大局都看不懂。长公主休要胡言，一张画着王八的废纸算什么绝世大局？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，这根本不是王八，这是黄河100年来最复杂的水陆防汛图。狗大锤祖上3代皆是黄河修堤人，他虽不识字，却用泥巴标注了黄河所有暗礁和决堤点。二哥一眼就看穿了这幅治水神图。这是黄河水势，那他妈真的只是一只王八呀！榜眼张三乃是算学痴汉，他写满口水的卷子实则是天书。他不是在睡觉，而是在梦中推演大魏未来10年的钱粮赋税，脑力耗尽才昏睡。流口水也能脑补成算学，你们是有毒吧？探花李四乃是农学奇才，他吃的不是狮子，是刚刚侵袭江南的变异蝗虫。他在以身试毒，寻找灭蝗之法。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？世家才子怎么会输给这些恶心玩意儿？俺确实是按黄河画的，俺还以为没人懂呢，没想到二殿下竟是俺的知音。你们这些世家门阀，成天只会写那些花团锦簇的废话。国家遇灾，你们连个治水灭蝗的法子都拿不出。老二不惜背负天下骂命，采用盲选奇才之法，硬是替大魏选出真正的栋梁之才。臣有罪，世家知错。二殿下打破世家垄断，唯才是举。二殿下乃天下寒门之再造恩公。我等愿为二殿下赴汤蹈火，万死不辞。丁，任务毁根断基彻底失败，宿主挖掘出3位绝世名臣，大魏国力暴涨30年。系统惩罚，赐予宿主千古圣贤称号，声望值突破人类极限，恐怕回不去喽。我只是想找3个文盲啊，谁他妈教你们在考卷上画图的？大魏的百姓是不是都有病啊？殿下晕倒了！太医啊！快传太医啊！西域36国愿奉上100年和平国书，唯求大魏一位成年皇子与阿伊莎和亲，共结秦晋之好。皇上，万万不可啊！这阿伊莎公主号称西域黑寡妇啊，更是西域第一毒师，谁娶她谁就是嫌命长啊！之前西域内部联姻，她连克3个未婚夫，全是在洞房花烛夜暴毙的。公主的美意，大魏心领了。
但朕的皇子们近日皆有婚约在身，这和亲之事恐怕……触发主线送死任务，牡丹花下死。只要宿主迎娶西域第一毒师，并在洞房花烛夜被成功毒杀，即可判定任务圆满完成，奖金10亿，立刻返现大爱！冲啊，宿主！父皇，您怎么能睁眼说瞎话呢？儿臣至今未婚啊！老二，你疯了！你可知他身上带刺啊？带刺怎么了？儿臣就喜欢带刺的玫瑰。为了大魏的百年和平，为了两国的百姓安宁，儿臣愿以身食虎。公主，你带毒药了吧？发作快不快？别废话了，父皇立刻赐婚。这大魏二皇子莫不是个急着投胎的疯子？今晚就入洞房。二殿下，良辰美景春宵苦短，且与阿依莎饮了这杯合音酒吧。此酒名为十步断肠散，乃是我西域秘传，喝下之后肠穿肚烂，神仙难救。警告！宿主威望值不足，兑换2枚大欢喜随丹需透支未来3次任务奖励，是否继续？透支后若未来3次任务失败，将强制剥夺语言能力3日。继续！你敢怀疑本公主的毒术？这毒见血封喉，绝无虚假，哪怕是一头大象，喝下一口也必定七窍流血而亡。太好了，西域果然是良心企业啊！公主，你真是我的大救星！这杯是胃下毒的，你喝它做甚？万一你这毒发作有延迟呢？我再喝杯正常的压压惊。怎么回事？怎么还不吐血？公主，你这毒药是不是有延迟啊？我现在只觉得浑身发烫，像是有个火炉在肚子里烧。不可能，十步断肠散发作极快，你现在应该已经五脏俱碎了。你为什么还在出汗？来了！器官开始燃烧了，肯定是毒性发作了，我要死了！现在的西梅斯，我回来了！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你竟然用无上内力强行炼化了天下第一奇毒，还将毒力化为了己用！你到底是大魏的皇子，还是什么隐世的老妖怪？为什么毒药会变成大补药啊？我这该死的越来越健康的身体！我不信你真的是金刚不坏之躯，你一定是用了什么妖法！去死吧！检测到致命物理攻击，请宿主千万不要躲避，迎接心脏穿透，即可光荣殉国。对，就是这个角度，用力，刺准一点，千万别手抖，直接扎透我的心脏。内力外放，反震断刃。大魏竟然有这等传说中的活神仙，我西域输得不冤，了！我输了，西域第一刺客，在殿下的神威面前简直是个跳梁小鬼。阿姨妈愿忠诚效忠殿下，甘做殿下的奴仆，生生世世绝不背叛。皇上节哀顺变啊！二殿下为了大魏舍身食虎，昨夜必定已经毒发身亡了。老臣这就去安排国葬。二殿下，西域公主殿前觐见。国葬取消喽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老二，你没死！父皇，儿臣不孝，儿臣不仅还活着，儿臣的身体甚至比以前更好了。我现在一拳能打死一头牛。筒子检测到身体现健康指标已经爆表，活到100岁毫无压力哦。启禀大魏皇帝，二殿下神功盖世，以无上德行与武力彻底折服了阿依莎。阿依莎愿代表西域36国向大魏上二殿下永远臣服。这是西域全境军事驻防图与36国玉玺印进，作为阿依莎的嫁妆，全部献给大魏。哇，这么多玩具，来哥你要发财啦！不费一兵一卒，不仅没死，还把西域36国收复了。殿下乃天神下凡啊！好儿子，朕明白了。你昨日故意装出那副急色的模样，其实是胸有成竹，为了套取敌国地图，行这美男计与苦肉计，你瞒得朕好苦啊！
我真的只是单纯想被毒死啊！这个世界到底还有没有天理啦？恭喜宿主，大魏国力再次升级，你想死的目标现在离你更远了哟。新娘子很漂亮哦，二哥要幸福的活下去呀！二殿下千岁，大魏万死！老二，你收服西域，立下不世之功，国库现在有足足300万两存银，你想要什么？即使要天上的星星，朕也给你摘下来。兵发布终极作死任务，多因大兴物土木，请宿主1个月内全部300万两，在极寒之地修建一座废柴奇观，引发民怨造反。父皇，儿臣不要什么金银珠宝，儿臣要在京郊那座最偏僻、最寒冷的九龙死火山上修一座极其奢华的露天天池澡堂。在死火山上修澡堂，老二，你失心疯了？那山顶常年积雪，连根草都不长，漫山遍野全是黑乎乎的怪石头，在那修澡堂怎么洗？水端上去就当场结冰了呀！儿臣不管。儿臣就要用这300万两，把那座山的黑石头全挖空，铺上汉白玉。儿臣要在凛冬降临之时，在山顶泡温泉。谁敢阻拦，就是抗旨！把国库挖空，让百官提着菜刀来砍你！九龙山的黑石头，别人不知道，我作为一个现代学霸怎么会不知道？那根本不是什么怪石，那是储量惊人的露天煤矿啊！二哥这是要借修奇观的名义挖煤，提前解决大魏100年来的寒冬危机啊！二哥太伟大了！胡闹！耗费300万两去修一个不能用的冰窟窿，朕绝不同意，想都别想！父皇若不同意，儿臣现在就死在您面前，直接自刎谢罪。老二，快把剑放下，别冲动，使不得啊！快点挖！二殿下，把这些没用的黑石头全给我砸碎了，堆到澡堂的地基底下去。修澡堂不许顾平民，把京城世家公子哥全给我抓来！谁敢偷懒，打个半死！让我们读圣贤书的来搬这脏石头保证啊！快搬！不搬石头就打屁股！小安监控最严格了。等我爹联名上奏弹劾这个疯子，掏空国将修个破澡堂，大魏迟早亡在他手里。把黑石头全部填入底部巨型火窑，用金刚管路顺山坡连接京城地笼。记住，通风口和引风道千万别弄错分好，1厘米都不许差哦。这可是二哥的暖气工程大礼包。对，就是这个怨气，尽情的恨我吧，把他们的仇恨值拉满。等澡堂修好那天，我就把这堆黑石头全点燃，拉着他们所有人一起同归于尽，死得轰轰烈烈啊！计划通，二哥真是个同归于尽的小天才。陛下，木炭被黑心商商炒高100倍，百姓无物取暖啊！好冷，陛下要冻成冰棍啦！哦，二殿下说今夜要在九龙山放火自焚，请全城百姓看烟火。国库前都被他修了澡堂，臣请立刻斩杀二殿下，以谢天下。孽障！他这是要毁了朕的大魏！备马，带上御林军，朕今夜要亲自砍了这个孽子！完蛋了，皇帝爹爹真的带刀杀过来了！太好了，观众都到齐了，今天我就用这把火点燃这堆黑石头，让你们看看什么是千古第一败家子！大魏毁灭吧！随我一起在冰雪中陪葬！燃起来，回家吃大餐喽！公主，风道压力太大了，还火的话，整座山会炸开。殿下他不能松，我哥还站在上面，再坚持1刻钟，等管道预热吞入京城，风压就会降下来。江爷，你最好给我好好活着，你欠我。值了。姜糖姐姐是全天下最好的妹妹。这黑石头竟然能烧，比木炭还热10倍！我们有救了，我们都不死了！这石头怎么没炸呀？为什么烧起来一点烟都没有，还像火炉一样舒服啊？说好的同归于尽呢？二哥，快来泡澡呀，水温刚刚好，38度哦。神火，这是天降神火啊！老二早就料到100年极寒。他修澡堂是假，逼世家踩着黑金神石才是真啊！他宁被千古骂名，也要在这凛冬之夜为我大魏点燃救命的万家灯火！来了，皇上大爹的神级脑补右双宗赶到了。二殿下高瞻远瞩，我等肉眼凡胎，竟误会殿下是败家子。殿下用世家之手挖出无尽燃料，简直是在世圣人万家生佛呀！二殿下千岁！二殿下千岁！二哥千岁！二哥天下第一棒！传朕旨意。二皇子江野挽狂澜于极岛，救万人于水火。即日起，册封为大魏皇太子，入主东宫，监国执政。大魏江山非他莫属。强行加冕，二哥这辈子都别想逃出皇位了。一警报，速
宿主声望值突破宇宙边界，奇观误国反转为奇观救世，系统判定严重违规，豆蔻10亿奖金，宿主寿命强制增加1000年，灵魂永远绑定大卫皇位，永生永世不得返回现代。完蛋啦，炸鸡没有啦，二哥要当1000年皇帝啦！我只是想洗个澡，顺便把自己烧死啊！这破石头为什么是煤啊？救命啊！我不想当太子，我不活了，让我死啊！二哥别哭啦，1000年很快就过去啦。呼噜真香，二哥回不去，炸鸡全归小安啦！嘿嘿，全糖加波霸，好喝！把我的炸鸡奶茶还给我！当了太子又怎样？寿命还多了1000年，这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太子殿下，大事不妙！北蛮30万铁骑在边境集结，3日内就要踏平京城了。处罚成功，大魏覆灭，宿主历尽之回去遣返现代，奖励双倍奖金加终生肥水畅饮。增兵？增什么兵？打仗多伤和气啊！和平第一，懂不懂？传本宫太子令，即刻解散北境30万守军，全部卸甲归田，让他们去北境长城外的荒漠里种西瓜。殿下，北京苦寒，荒漠连草都不长，怎么可能种得活西瓜呀？本宫不管，谁敢留在军营抵抗，本宫直接诛他9族！所有人立刻扛着锄头去种瓜，快去！大魏要亡了，疯了！太子殿下彻底疯了！主人，30万免费劳力上线，我们的绿色防御工程要开工啦！北境荒漠虽然干旱，但地下有丰沛的暗河。我早就用系统积分兑换了变异西瓜藤，30万大军去种地，长出来的可不是瓜，而是能瞬间掀翻北蛮战马的钢铁石狮。二哥，你这亡国之路，妹妹我帮你铺得明明白白，严严实实。最棒了！等藤蔓长出来，把蛮兵全部捆成大粽子。这回稳了，30万大军解散，北蛮铁骑杀进来，我就站在城门口等砍头。现在我的空调、手机、肥仔水，我姜也终于要回来了。二哥，参汤趁热喝，多补补身子。接下来你还有的忙。西开罗喽！祝二哥的亡国种瓜计划大红大紫。大王，天大喜讯！大魏内那个疯子太子竟把他们30万边防军全撤了，让他们去北京荒漠种西瓜。种西瓜？大魏太子能提前算到极寒，会犯这种蠢，这定是空城计，地底必有埋伏。大王多虑了，探子来报，大魏太子连守军的兵器都全部收缴了，他要在京城熔炼所有刀剑，给自己铸造一座10丈高的青铜雕像，以庆贺他登基太子。此人刚立储便狂妄自大，一心只求享乐见奇观，绝无任何阴谋。狂妄，简直是欺人太甚！这是把本王当死人吗？传令下去，30万铁骑不带辎重，全军轻装突袭，把那要3天内进狂妄的大吉上挂在城墙上点天灯。江野小儿，本王倒要看看你的西瓜田里能长出什么来。蛮王大哥，钢铁西瓜藤绊马索已经铺好，欢迎来到大魏绿花带。高点，再高点，把全城的刀剑、水锅、轴头全熔了，1尺都不能少。二哥这波操作稳，把武器全熔了，大魏直接物理意义上手无寸铁啦！遵命殿下，保证铸造出京城第一高像。太子这是作甚？把兵器都熔了，万一敌人打进来，我们用肉掌去接刀子吗？你懂什么？太子殿下哪次做事没深意？前几次我们不都以为是胡闹，结果呢？对对对，二哥在下一盘很大的棋，大到他自己都不知道的棋。疯了，简直是疯了！这是在自毁长城啊！快去通知百官，准备联名上书。北蛮一旦来袭，我们连把像样的刀都没有。丞相大人别慌，就算有刀，你们也不过啊！不如看二哥表演。乡亲们别怕，等雕像铸好，我就在城门口站着，亲自迎接北蛮大军。谁能砍下本宫的头，本宫认他当祖宗。殿下这是要以身殉国，用自己的命拖延时间啊，何等壮烈！二哥太伟大了，伟大到他自己都想自闭了。不是你的意思，我真的只是想死啊！超级避雷导流网启动，以这座铜像为顶点，铜线呈扇形埋入地下，覆盖整个城门区域。超大型避雷针安装完毕，绝对能给蛮兵一个电击疗术。二哥，你这根合格的地雷针，妹妹我给你安排的明明白白。二哥，他们来啦！速度100迈，心情极度豪迈。老二，你赶紧给朕滚回来！城里连支箭都射不出去了，你送死吗？
北蛮的兄弟们，大魏太子将也在此，城门都给你们拆了，直接冲过来砍我！谁能砍下我的头，我认他当亲爹！快啊！买定离手，砍头送太子爹啦！先到先得。殿下这是在用血肉之躯为大言时间啊！谈笑风生，万古第一烈士啊！太子殿下千秋，大魏魂魄不灭。你大爷的事！本宫是在求死，谁管本宫诛谁九族？超度百官，物理出度。殿下到了此时，还在用骂名保护我们，这回总该死了吧？30万铁骑踩也把我踩死了。二哥，注意逢撞姿势，他们马上就要亲密接触啦！二哥，别急，好戏还在后头呢。准备发射！雷神之怒即将送达，请蛮王签收。不对劲，太安静了！大魏城门大开，他凭什么不怕？他身后那尊铜像，难道是什么邪恶祭坛？蛮王大哥，这是我们二哥的艺术雕像，纯绿色无踪染，快来参观啊！不管了，全军列阵，拔刀，给本王把他剁成肉泥！铜线王以铜像为顶点，呈辐射状埋入地下。二哥的铜像不过是引雷针，真正的大杀器在地下。来吧，10亿宅快乐水，我将也要回家了。警告！机器次能量汇聚，要被劈糊了！跑！本宫等这一天等了多久？劈我！快劈我！雷神爷爷来啦！大家都闭上眼睛。啊！这是天谴！大魏有神明保佑啊！好香的烤肉味啊！不过好像烤的有点糊了呢。他妈的，连老天爷都联合起来演我呀！避雷针导流加地下通线定向传导，初中物理而已。二哥，你代码写多了，物理全忘光了吧？叫你不好好读书。召唤天雷，你果然不是人，你是个妖孽！撤，全军撤退！撤退！现在想跑，大魏的绿化工程可不答应哦。大王，不好了，我们的后路被绿色的妖怪藤蔓堵死了！启禀太子殿下。末将等在北境广种殿下赐予的神种西瓜藤，一夜暴涨100里，不仅绞杀了北蛮所有的运粮车队，还将战马全部绊断了腿。西瓜藤能长成这样？你们大魏种的是妖瓜吗？哼！殿下说了，这叫变异西瓜。我真的只想死啊！为什么种个西瓜都能长出变异食人藤啊？牛顿和达尔文的棺材板，这他妈都要压不住了！系统积分兑换的变异西瓜藤果然靠谱。二哥，你这亡国大计真是越走越远了。二哥的科学观今天正式宣布破产，恭喜二哥喜提变异植物大战蛮兵大捷。北蛮大王心理防线全线失守，正式进入求饶模式。天神息怒，小王有眼不识泰山，竟敢冒犯大魏太子！别投降啊！大王，你站起来，你还有几十万人呢，我们再打一架。你杀了我，大魏就是你的了！求求你动动手，拿刀往这儿抹，快啊！殿下，莫要拿小王开玩笑了。小王愿自刎于殿下马前，求殿下放过我北蛮最后的血脉。小王怎敢对神明动刀？就是借我10个胆子，我也不敢碰殿下一根汗毛啊！蛮王叔叔真可怜，硬生生把二哥的真诚求死脑补成了千层套路的钓鱼执法。啊！到了此时，竟还想给蛮王留个体面。殿下圣明之君，太子殿下千岁，大魏千秋万代，殿下真乃圣明之君。太子威武，太子霸气，大魏第一影殿，实至名得。我到底要怎么做，你们才能弄死我啊？天哪！二哥，别哭了，喝茶暖暖身子。你看，北蛮也降了，西域也降了，你这亡国进度怕是早就变成负数了。恭喜宿主达成成就，以求死之名一统天下，现代社会正在离你越来越远哦。父皇，儿臣有罪，儿臣没死成，不仅没死，北蛮还投降了。儿臣请求剥夺太子之位，发配边疆。老二，别说了，这几天朕夜观天象，又反思了自己这半生，朕彻底悟了。天灾朕只会哭，外敌朕只会躲，而你收西域，退北蛮，引天雷，你简直是活神仙。父皇，你这是什么打扮？你想干嘛？朕宣布即刻退位，
从今天起，你就是大魏的新皇帝。恭喜父皇成功甩锅，新任打工二哥正式上线啦！朕要去江南行宫钓鱼养老了，这大魏江山就交给你这个活神仙了。我操！皇帝还能强行辞职跑路的？回来，你给我回来！我不当皇帝！老皇帝跑路速度已达时速80公里，二哥你追不上的，老实打工吧。吾皇万岁万岁万岁！拜见新皇陛下，祝陛下早日批完10万份奏折，加油！ 10万份奏折，我只是想死啊！怎么当个太子不够，还给老子强行升官了？无官一身轻啊，钓鱼去喽！二哥别哭，当了皇帝，全大魏的毒药你都可以随便尝，这难道不是福利吗？我不干！当皇帝会短命的，老子要回现代享福！别逼我！陛下别跑啊！吉时已到，请陛下穿龙袍登基啊！二哥加油，冲啊！跨过这道墙，你就重获自由了！想得美！陛下别走！陛下别走！北蛮选手完颜洪对大魏新皇进行了完美的技术压制。完颜洪，放开我！你个叛徒！完颜洪，你刚刚还是我的敌人，你现在舔的也太快了吧！你的骨子呢？陛下，小王是被您的神威所促进以后，您就是小王的亲爹。哇，北蛮王在线认爹，二哥这波直接超级加倍啦！亲爹要登基做皇帝，儿子必须帮忙。爹，你别挣扎了，穿上这身衣服吧。快把腰带给他系上，别让他挣脱了！强行登基套装已就位，防挣脱设计。二哥，你就别挣扎啦！放肆！你们这是造反！我命令你们杀了我！我是暴君，我会毁了大魏的！陛下就算要毁了天下，臣等也愿意陪陛下一起疯！二哥，看见帮人已经彻底被你的人格魅力洗脑了，没救了！臣等誓死追随陛下，请陛下登基！放我下来！我不当皇帝，我宁愿去北境种西瓜！陛下放心，您要是喜欢种西瓜，嫂王天天给您挑粪施肥。蛮王定制版 VIP 挑粪服务，二哥，你真的不考虑一下吗？谁要你挑粪啊？滚啊！二哥，你这皇帝当定了，怎么跑都是无用功。西域被你征服了，北蛮被你打服了，百官被你感动服了。二哥，你跑得掉才怪嘞！等等，我渴了，我要喝汤。本宫喝完汤就登基。呼，冰天雪地，冷冻术，变成老冰棍吧！你要是被烫死了，谁来替我当这个皇帝，帮我打理天下呀？吉时已到，请新皇登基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毁灭吧，赶紧的，本宫不，朕累了。请新皇颁布登基诏书。朕宣布，大魏今天灭亡，你们可以收拾收拾回家种地了。陛下登基第一件事就是自嘲自黑，彰显人君风范，臣等佩服极了。陛下圣明，陛下幽默，陛下臣乃千古第一明君。宣布亡国被当成脱口秀，二哥，你的幽默感征服了全场。我是在宣布亡国，你们这群家伙耳朵聋了吗？爹，臣懂的。二哥，感觉怎么样？天下第一尊位的龙椅，坐着舒服吗？舒服个屁，硬邦邦的，还没我现代工位上的电脑椅舒服。二哥乖，要不要小光给你加个爱心粉色靠枕呀？要不要我叫工匠去给你缝个软一点的颈部坐垫？加什么坐垫？直接给我加副金丝楠木的棺材吧。豪华棺材买1送1，二哥随时准备入住哦。想进棺材，二哥，这大魏的天下，你怕是要打理一辈子了。那个，朕登基了，按规矩是不是该下个圣旨啥的？陛下圣明，请陛下颁布第一道圣旨，定国号，开盛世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，今天全体放假。二哥快这么念。行，那朕就给你们下一道绝对惊天动地的圣旨。传朕旨意，即日起，全国不准上朝，所有奏折直接烧掉，官员全部回家种地，大魏从此进入无政状态，大家各凭本事活吧。陛下，这圣旨是不是太民主了点儿？民主好啊，你们干脆推翻朕，搞个共和制。陛下说笑了，臣妹以为陛下第一道圣旨不如改为减免天下赋税3年。陛下圣明，公主殿下英明啊！大魏全体百姓喜提3年免税大礼包，二哥功德加999999。我什么时候说要减税了？姜涛，你背刺我！二哥，你想亡国，得先让百姓觉得你是个好皇帝，
不然他们凭什么有底气造你的反？先当好人，再让人造反，还能这么玩？逻辑天顺，二哥快上钩！好像确实有点道理啊。罢了，就按公主说的办，减税3年。吾皇万岁万岁万岁！减税3年，国库空虚，没钱发军饷，到时候必定民怨沸腾。我真是个亡国天才。增加军费，劳民伤财，好啊，太好了！盖章，快盖章，加他10倍军费，把国库彻底掏空。准，加10倍军费，全国征兵，全民皆兵。陛下，这是北蛮完颜洪写的，他想用这笔钱给北蛮难民修房子。你要是批了，完颜洪就会感激涕零，更伺候亲爹一样效忠您。那这个呢？建园林，把国库全花光。这是西域阿伊莎写的，建议种耐寒果树，增加粮食产量，稳固归顺。怎么又是好事？为什么我批个奏折都能批出惊天政绩来啊？天理何在？我不批了，1本都不批了，让他们自己看着办去吧。二哥放宽心，你就是随便在奏折上踩个脚印，百官都能解读出治国方略来。二哥，你要是真不想批，我可以代劳哦。反正不管你乱批什么，我都有办法把它变成利国命民的好事。堂堂姐威武，无死角帮二哥打造千古一帝名号。妹啊，你能不能先把你二哥变成死人？不能哦。唉，我就知道，我这辈子就是个打工的命。二哥，你说你天天想死，可你根本不知道，为了让你在这乱世里活着，我到底花了多少心思。堂堂姐别难过，每次系统反噬你都会头疼很久，小光会一直陪着你的。系统的惩罚让我记忆越来越差，我都快忘了我从什么时候开始这么怕失去。肥宅，快乐水，别跑，我的病症。都当皇帝了，还惦记你那破饮料，真拿你没办法。堂堂，怎么是你？你还没睡？我来看看你有没有偷偷在奏折上盖章亡国诏书呀。二哥，堂堂姐可是亡国警监员，想偷偷作死没门哦。哼，我才没那么蠢，盖章亡国什么的，要干也得光明正当的。哥，早点休息吧，明天早上还有凡人的早朝呢。这丫头怎么管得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像咱妈了。启禀陛下，江南连日暴雨，水位暴涨，若再不泄洪，3州怕成汪洋啊！淹没3州，泄洪？泄什么洪？朕命令，立刻堵死所有泄洪口，一滴水都不准放。陛下，万万不可！若不放水，3州数百万百姓将成鱼鳖呀！那就让他们搬家，朕出钱让他们全部搬到京城来。数百万难民涌入，粮食短缺，盗贼四起。这次我看你们怎么洗白我！朕要让他们感受皇恩浩荡。难民搬迁，人多了就要扩建，扩建就要水泥。江南正好有石灰石矿、水泥路、水泥墙，还有下水道。二哥这是主动送上基建大礼包啊！二哥，你这脑子真是大魏最伟大的基建总设计师啊！陛下圣明，臣妹附议。臣妹愿亲自前往江南，组织百姓有序搬迁，并利用江南石灰石资源，为京城修筑全新的防护水泥城墙与排水管网。高啊！陛下此举既解决了难民的生计，又巩固了京防，真是一石二鸟的千古神策呀！我是要制造混乱呀！谁他妈要搞什么水泥基建啊？陛下，您的基建狂魔皮肤已自动付费，退订失败哟！退订失败。报告堂堂姐，碳酸钙含量超标，这是超无敌极品石顽石，烧出来的水泥能防原子弹。清洗煅烧之后制成高标号水泥，防水耐磨。这场天灾造成了大魏基建的催化剂了。传我命令，即刻开山采石，建立石灰窑，难民按劳取巢，修路建成，有饭大家吃。1、2、3，1。3天了，算算日子，江南那数百万难民现在应该快把京城冲垮了吧？难民抢夺粮食，物价飞涨，街头火并。朕这个毁军民二哥，你这快乐的时光只剩最后3秒钟喽，请好好珍惜。陛下，江南大喜，长公主在江南发现优质石怀石，水泥出炉了。
难民就地建窑做工，不仅没有闹事，还自发帮我们修筑外城城墙，进度神速啊！恭喜二哥喜提以功代生，拯救江南大功德一件，万岁万万岁！公主说，这一切都是陛下的远见，陛下故意迁民入京，就是为了给他们活干。陛下真是千古第一人君。我只是想让他们闹事啊，为什么修个破城墙又成人君了啊？二哥，你这伟大的亡国大计，妹妹就先帮你改成建国大计喽，不用谢哦。二哥看到了大卫1号工作公路。这特妈是朕那破破烂烂的京城！陛下，是陛下出宫巡视啦！二哥粉丝团京城分团正式成立，全员铁粉。陛下圣明啊！多亏了陛下，我们现在有新房住，有工作，您是大魏的救星啊！陛下，这是江南难民亲手蒸的白面馒头，没有陛下，我们早就被洪水冲走了。他们不是应该起义造反吗？怎么还给我送馒头来了？造反？二哥，你给他们修房子、发粮食、建城墙，他们为什么要造反？我只是想让他们来京城惹谁了？二哥不哭，快乐的皇帝生活才刚刚开始呢。哥，你看看这些百姓的脸，他们笑得多开心。你觉得这样的国家会亡吗？祝陛下万岁！祝大魏万年！也罢，回不去现代，能让这帮古代人吃饱饭，也不算白来一趟。恭喜二哥大魏盛世县彻底解锁！警报！糖糖姐的记忆术去疗正在发生严重断层。警告：透支危望值累积反噬，目前记忆缺失已达3日量，若继续过度使用系统，可能永久丧失部分关键记忆。已经丢失了3天的记忆了。都怪系统规则太坏了，糖糖姐为了救二哥，换了太多禁忌刀品了。丢了什么来着？记不清了。不过好像也不是什么要紧事吧？奇怪，我刚才在想什么来着？我要写什么？糖糖姐是写准奏呀，你别吓小瓜。那丫头怎么又在走神？她以前从来不会这样的。喂，糖糖，朕给你端了碗参汤，来给你补补猪脑子。哟，陛下竟然亲自下厨，太阳这是打西边出来了呀？对，二哥亲手炖的，没毒，快喝。少废话，快喝，喝完赶紧睡觉。谢谢你，二哥。你到底对我隐瞒了什么？我一定会查清楚。小翠，朕问你，长公主最近有没有什么异常？比如突然发呆，或者忘记什么事？陛下，公主她前些日子批折时，突然问奴婢现在是哪一年。奴婢还以为公主在考奴婢，就回答了，可公主却愣了好久，说原来已经过了这么久了。还有什么？一字不漏的告诉朕。二哥，糖糖姐她真的丢了好多记忆。还有一次，公主把奴婢叫成了阿香，可府里根本没有叫阿香的人啊。那丫头到底瞒了我多少事？我怎么这么蠢？怎么现在才发现？二哥，糖糖姐全都是为了让你在这个世界活下去啊。我以前满脑子都是怎么死，却从来没想过他为了让我活付出了什么代价。姜糖，你要是敢把自己搞出什么事，老子这辈子都跟你没完。二哥，我们一起保护糖糖姐。等我，妹，你给我等着！二哥，你摊牌了！二哥全都知道了！二哥，你干嘛？快放开！你是不是一直瞒着我什么？我能瞒你什么？你天天就想着怎么死。姜糖，别装了！我虽然天天想回现代，但我还没蠢到连自己妹妹都看不出来的地步。系统的代价是记忆啊！系统反噬，我每次兑换保你命的道具都会消耗记忆。现在我已经丢了不少事了。丢了？忘了什么？不太重要的事，比如小时候我们养的那只花猫叫什么名字？
还有，你第一次熬夜写代码被老妈骂的时候，我在旁边偷笑，我都记不清了。那些都是我们俩的事啊，你怎么能忘了？二哥不哭，糖糖姐不哭。糖糖，听好了，从今天起，绝对不许再用那个破系统了，听到没有？你不会现代了？想，做梦都想。但我绝用我妹的记忆去换，大不了老子在这当一辈子皇帝。二哥，你终于像个当哥的样子了吗？闭嘴，睡觉去。二哥，如果有一天我真的什么都不记得了，怎么办？那我就一件一件讲给你听，讲到你记起来为止。反正，咱们在这大魏还有整整几百年呢。